马英九说，首战即终战。苏起说一天打台湾就会投降。苏起跟马英九讲的话非常危险。接受三立电视政治道的节目主持人郑鸿仪独家专访，曹新成大谈两岸局势，直言马英九跟苏起的发言恐怕让台湾陷入危险深渊。马英九、苏起讲这种啊，一天就结束，就是严重的，等于说去引起中共的杀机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些人呢，一方面，让台湾失掉抵抗意志，一方面让引诱中国来打。曹新成炮火全开，戳破蓝营避战谋和的真面目。曹新成说自己不看颜色，只看国家安全，并没有去特别去区分蓝跟绿了哈。那我现在看到是一个台湾一个国家存亡的问题嘛。今天我看这县市长啊，应该是说他有坚定要抗共保台的，我去支持。所以你看，我相信陈时中一定比黄珊珊、比蒋万安靠得住嘛。大方力挺陈时中，不仅嘴巴说的，还用行动力挺。上午两个人一起开记者会，下午共同上节目专访。但是曹新成人脉广阔，朋友圈更是跨级蓝绿两大政党。这回为选举站出来，再加上昔日科技业董座背景，影响力更从台北扩及新竹竹科科技园区。一旦登高一呼，影响力十足。陈时中，你就会给你稳定安定的感觉嘛。你在皇上加蒋万安，那你真的睡不着觉。曹新成打两岸护主权，选战倒数选择力挺陈时中，句句命中对手最受质疑的关键点。三立新闻葛子刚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